万海的案子我办错了，王宇是我逼的，我逼他来找你们自首，我逼他来向你们坦白，他是陈成龙的一杆枪，他协助陈成龙扳倒了万海，就是为了拿那个矿山。只有他找你们来坦白了，才能证明我是被他们利用的，我不是故意要办错案子。我可以陪你一起去，把事情说清楚。我说你们当官咋都这样呢？啊，好事全都要，碰见事就跑，你是人吗你？还有，我确实是低价买了大苏西山的房子。如果陈胜龙不是黑社会，这件事情没问题。后来我发现他是黑社会，我就找他去退钱，去补差价。可是，说完了，你不让退了。不但不让退，陈胜龙还威胁柳云。这种情况我怎么办？我敢说吗？我不敢，我害怕，我害怕柳云说不清楚。那是我老婆，红亮，那是我老婆呀！怎么办？我还是去找王宇，我吓唬他，我逼他让他来找你们，让他来说清楚陈胜龙是黑社会，让他来说清楚柳韵是在完全不知道的情况下被陈胜龙利用的，他是被围猎的，是不是这样？柳韵的罪就能轻一点。我错了，我一直心存侥幸心理，我一直在想办法来掩盖自己做的错事。我愿意接受任何处分。小米啊，爸，明天要走了。嗯，那洪亮这个事儿，你打算怎么办呢？既然他要查下去，我也没有办法。北京不去了？北京肯定要去的，等他查完了再过来吧。爸，这么多年了，洪亮什么性格你也知道。他虽然表面上看着嘻嘻哈哈的，但一查起案子来啊，就是重。所以咱们就让他把手头这个案子查完吧。那你一个人在北京忙得过来啊？我是想我可以先带豆豆过去适应适应，如果真的忙不过来的话，就请个阿姨先帮帮忙。小敏啊，你坐下。
东平这个案子不简单，还牵涉到萧远。爸，你是不是弄错了呀？爸，到底什么情况？你没事吧？专案组都问你什么了？王玉的死跟专案组有什么关系吗？万海案、乔振兴案还有矿难，都跟王玉有关联？你都说什么了？饿不饿？该说的我都说了。什么是该说的？你说什么了？王玉为什么死在你怀里？他觉得有危险，为什么不联系公安，反倒联系你这个检察长？他是怎么找到你的？我听说还是你报的案。小姨，天都快亮了，您在这儿等了我一宿吧？您是担心我呢，还是担心您自己啊？一个活生生的人死在我面前，您想过我是什么心情吗？被带到公安局去做笔录，被专案组带走去询问，您知道我是什么想法吗？我也在反思。我过生日那天，大家一起吃饭，在座的人要么是被带走，要么是被约谈。我想不明白这到底是为什么。东平政法系统怎么就成了今天这个样子？该反思的，难道只有我一个人吗？技术还原的结果出来了，也进行了仔细的排查和对比。我们筛选出了30人，但大部分人不在海东，走访难度比较大。这些就是筛选出来的人。同志们，关键的时刻到了，我希望大家咬紧牙，坚持住，一丝都不能松懈。首先对这30人做背调，尤其是他们的社会关系调查。咱们大家众志成城，打好这一仗。对于发生在东平市的这起恶性枪击事件，市委领导高度重视。我命令从各分局抽调刑侦骨干，务必抓获凶手。是。另外，积极配合专案组工作，对盘踞在东平的黑恶势力深挖细查，绝不姑息。
咱们一起共事有18年了吧？从我们第一次进入市检察院，就是您带着我们，也算是我们的半个师傅。最近一段时间，我一直在心里头复盘。你说，是不是有先入为主、疑罪从有的问题啊？李姐，这话关起门来说说就行了。要我说，张文京的案子是撤了，证据上有瑕疵嘛，指导组有力压，但不等于说对他的指控全都错了。昨天蓝书记怎么说的，您还记得吗？不要因为张文京影响到了万海案，要有大局思维吧。伪造文书很有可能是万海团伙为了混淆办案人员视线，企图将罪行推脱到张文京一个人身上的一种手段。张文京态度反复，也很可能是内部利益分配不均造成的。万海案其他的证据链都已经闭合，我们只要将张文京另案单独重查就好。把证据有瑕疵的张文京案剔除，单独审查。万海案证据链闭合没有问题，依然可以起诉。也别那么早下结论。那几处笔迹作假，王海说是他做的，你们又进一步核实了吗？钱波指使邵小燕诬陷万海，钱波的动机又是什么？你们查过吗？案子都到审判阶段了，瑕疵排除了就判了，难道这个时候我要没事找事吗？李健，这么多年了，大家联合办理案子，那真是数不胜数啊。同志们来往多些，关系好些，这不是人之常情吗？蓝书记惜才爱才，着眼东平的大局。哦对，就是因为你万海案办得好，才让你上桌了。蓝书记多谨慎呐，你跟他还是亲戚呢，他不是也没有拉你进来吗？但是现在可不一样，蓝书记现在很看重你，任俊，好好干。哎呀，我呢过几年就退休了，没福气呀，要不然得跟着你吃香的喝辣的，多享受啊，是吧？是你长大了，叔不该打你，叔错了，叔给你赔个不是。哎呀，行了，别跟叔一般见识了，以后不打你了。后悔呀！你爸进去前儿，唯一嘱咐我一件事，就是要把你送出去。我真不该心软让你留下。我咋走？我一个人在外面，我爸在监狱，这么大个产业就给你啊？你搁这儿待着又能咋的？我长大了，我能管事儿。是啊，你长大了。我们都老了，叔，我这2天一直做一个梦，就是探监的梦。我那天为什么戴着墨镜？不是怕我爸看着我的伤，是因为我不敢正面看我爸一眼，直到他说：“来，你看看，你看我现在这样，你想变得和我一样吗？”
我才看他第一眼。我就这么看着他，咋这样？头发全白了，才进去几年呀，怎么又老了20岁？我爸是我觉得东平最帅的男人，他怎么就这样？叔，我特别难受。超儿，你爸活这么大，没说过软话，没跟谁低过头。哎，嫂子，哎，陈总说让你啥时候给安排安排，咱们一块儿去趟那个万川矿业，跟他们负责人见一面。看你们时间呗。别，一切听领导安排啊，我们随时待命。行，到咱们约啊。嗯。哎，嫂子，最近哥挺忙的呀，是不是他的那个检察长的任命要下去？可不是嘛，这还没转正呢。真要当上检察长以后，我估计我都见不着人了。望海无罪，我们不是黑社会，全都是诬陷。我没有任何机会可以发声，如果一直拖下去，他们会有更多的时间伪造证据，做假的文书材料。你住口！谁造假文书了？谁伪造证据了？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一定要把我打成黑社会团伙成员？是谁在栽赃陷害我？为什么要栽赃陷害我？你弄清楚了吗？2次尸检这事儿，我给你们单位就你一个人打电话，你就给谢无非打电话，谢无非就……我们的确是配合默契，这可是这么多年合作、监督、摸爬滚打在一起磨合出来的默契。叔，我想问你个事儿啊，我还挺好奇。你说你和我爸当年咋发的家？哎，你跟我讲讲我爸当年在东平有没有那么叱咤风云？茶，你出生前啊，咱万家已经日子都好了，你正经没遭过啥罪。我跟你爸呢，真是苦过来的。当年你爷爷奶奶走得早，你爸拉出来我，可着铁道边上扒火车捡煤渣，那火车呼呼跑啊，屁大点孩子那咋扒呀？那真是有今天没明天。捡着捡着吧，手上有俩钱了。你爸说，咱得跟人合伙挖矿，这又挖了几年吧。你爸觉得不行，咱得单干，这么着才有了万川矿业。你叔我这辈子没服过人，我就服你爸。不是我跟你吹啊。咱万家风光那些年，你叔我出去也是夹个包，横着走，逮谁我都不正眼看他。人那山炮，王月远那山炮，50米以外看见我，跑步过来立正，他得笑着叫万总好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你我能骗你呀？现在呢，没了，全没了。你爸进去了，咱家现在是虎落平阳被狗欺呀。
叔，你给我讲这个故事啊，让我明白一个道理：万家有万家的魂儿。我爸靠捡煤渣打出来的万川矿业，我万朝守定，这个东平我肯定就不走了。哎呀，我想好了，还是要开采。我就不信那个矿业局能天天盯着我。明天就干。进来，哥。哎，他们让我问问你在干啥呢？啊，刚打了个电话。哦，哎，等会儿，正好有点事问你，坐。啊，等会儿。坐。咋了，哥？那个，就是那天乔振兴告别会的时候，谢鸿飞给你打电话，你俩聊啥呢？喂，省院要进行2次尸检。啥事件啊？省检察院派的指导组要对乔振兴的尸体进行2次尸检。应该是聊万海的事儿吧？我俩打电话能说啥呀？那你跟郑亚萍说的，怎么跟谢鸿飞和洪亮说的对不上了？是吗？是啊。嗨，哥，那段时间呢，我真的是太忙了，每天一堆电话。他郑亚萍忽然这么一问，那我就随口一答，真没当回事儿。哥，谢主任被调查，不会是因为那通电话吧？你怎么知道他被查了？东平就这么大，咱都是搞法律的。你跟老谢什么时候认识的？认识多长时间了？哎呦，得有挺多年的了。我在县检察院的时候跟他打过交道。你要说我们俩怎么认识的，时间太久，记不清了。哎哥，你问这些干啥？这不是要升检察长了吗？组织上还是要对我进行一下考察。我懂。大少爷、小少爷们，请入席。我先过去。哎，李检，关主任，帮我约一下监狱的时间，我想见一下万海。见万海？啥时候啊？越快越好。好的，我马上办。哎，李检，你怎么突然想起见万海？是他的案子？别瞎猜，明天能去最好。好的，李检，马上办。谁啊？谁啊？表现不错。我问你谁呢？小群群。什么情况？老孙，向群。侯亮，你要的东西准备好了。你说你一个马上要离开的人了，每天工作至于这么多吗？又不是要离开人世了，生命不息，工作不止呗。再说能力这么强，领导舍不得要走了，总得说最后再使唤使唤，也可以理解。那他这是又给你安排新任务了？
小梅来了。啊？老惨。这案子不是已经定性了吗？那老孙找你是让你去安抚一下他。海州还是东平啊？东平。请我播了。对不起，当年的案子办错了，杀害你的凶手，我们搞错了。乔主任，乔主任，你把话说全了。办错了，办错了。后来他专门给我打了个电话，让我不要把这件事情告诉任何人，尤其是景峰。他说他还会来找我的，后来就死了。为什么？上次不是说了吗？我要复盘。复盘？那为什么要查王玉呢？如果调取他4年的通话记录，这可是要被记录在案的呀。你走程序，我批。李健，什么理由呢？案子都判了呀。我要抗诉。我掌握了一部分证据。好，我马上去办。这边。刘主任，辛苦啊！哎，刘主任，我介绍一下啊，这位是万川矿业的万红万总，这位是天龙集团的陈胜龙陈总。陈总，万总终于见面了，久仰。领导们时间宝贵，陈总。咱一部这边，我给您介绍一下矿区。您看啊，首先映入眼帘的这片区域呢，俗称叫堆场。这矿啊，采上来处理完就搁这儿，然后呢，车来从这儿运走。我跟你说，前几年呢，这地方24小时轮流转，灯火通明的。哎，这一看就很久没开工了哈。哎，这可不咋的嘛。这不刘主任把您带来了吗？咱就希望能把这个现状改变，希望咱们能合作成功啊！陈总，咱一部里边，我给您介绍矿区内部环境。陈总，您留神脚下啊！跟上。哎呀，咱这矿可惜就可惜在这几年不让开工，停工啊！这要是正常运转起来，那刘主任知道，咱这矿当年的产量嗷的在东平，是真的。你这个设备都停了3年了吧，还能用吗？咋不能用呢？我跟你说啊，咱这套设备当年都是花了大价钱买的，来稍微调试，
正常使用没问题。来，给我，你这个，来，你这边抢。您稍等啊。宣布一下啊，131枪击案，我们决定成立专案审查组，由谢鸿飞同志担任组长。你们仨是组员。注意啊，这是一起备受瞩目的枪击杀人案，交到你们手上，第一信任，第二是考验。这也是你们作为检察官相对独立经办的第1起专案。希望你们不要辜负组织对你们的信任。这是您的签字，谢谢，给咱们看。我爸，他是被人用枪打死的。齐了，谢谢四姐。你点一下。来，这里还需要您签个字。老杨，晚上喝点啊，我请。哟，我今天可不行啊！今天这矿工下矿下的晚，这会儿还在洗澡呢，我等着让发工资呢。那等会儿你不就完了吗？根据公安机关的调查，犯罪嫌疑人孙一虎和王大勇都是无业游民。13年前的1月31日晚，孙一虎伙同王大勇到万川矿业财务室进行抢劫，当场造成2人死亡，1人重伤，后因抢救无效死亡。本院认为，上述犯罪事实清楚，证据确凿，被告人供认不讳，其罪行严重危害社会治安，破坏社会秩序，判处孙一虎死刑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。孙一虎，你还有什么遗言吗？签字。已对犯罪嫌疑人验明正身，带走。对不起，当年的案子办错了。孙一虎可能不是主犯。姓龚，他咋不姓母啊？自己的爹妈都不认，你去问他是不是姓孙。我相信啊，只要你们双方能够达成合作，这个企业一定可以走出困境，扭亏为盈。万总，您表个态吧。哦，好。那既然领导让我表态，我呢就简单的表达一下我对咱们这次合作的一些想法。我是这么考虑的，咱天龙集团呢可以以注资的形式进入，我们呢适当的释放一些股权。至于这个释放比例和你们注资的金额啊，咱们可以坐下来慢慢再谈。但是有个前提，就是我们必须得绝对控股。陈总，这就是我对咱们合作的一个基本的想法。您看。陈总，您有什么想法？刘晨，
我这边呢，我只有全盘收购，我才能全情投入啊。那万总，您看看您这边，陈总的意思是要全资收购，这个恐怕困难。它不是钱的问题，不是价格的问题。你也知道，咱这矿是个家族企业。里面的人听好了，我姓万，叫万朝，这个矿是我的，老子不卖。万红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诸位。你给老子滚出来！万红，刚才是不是跟你说了，这个矿不卖？里面的人也给我滚出来！看来今天这事儿谈不成，走吧。给老子滚下来！哎，安主任，你干什么玩意儿你？我是不是跟你说过？你他妈干啥玩意儿呢？万红，我是不是跟你说了，这个矿老子他妈的不卖！你们他妈谁呀？我告诉你们，我姓万，叫万朝，这个矿老子不卖！你他妈笑什么笑？你谁呀？我告诉你，这个矿老子不卖！你瞅瞅了，不卖！到屋里去！我不卖！刘主任。刘主任，不好意思啊，刘主任，刘主任，实在是不好意思。刘主任，咱们约个时间重新再谈吧。您哪天有时间，随时给我打电话。刘主任，主任。老志，咋又是你？你本不姓龚，姓孙是吧？你让我找那王丽是你妈，你爸孙一虎，对吗？你爸孙一虎，你全家孙一虎，也那么恨孙一虎呢？我要是告诉你说，孙一虎有可能不是杀人犯，你还愿意承认自己姓孙吗？那给你打款那个乔振兴啊，是个检察官，我跟他一样，我也是。他死了。他死之前一直在查131枪击案，他觉得你爸可能不是杀人犯，所以我问的事儿呢，跟他有关。你愿意帮我这忙吗？下次你再过来改一下。谢谢老板。好，再见啊。你干嘛来了？你怎么把他给带来？啥意思啊？你来干嘛？赶紧走走走！王丽，我今天来就问你一个问题：孙一虎是不是杀人犯？你啥意思啊？你是不是也是个检察官啊？你还让不让我过日子啊？我最后一次问你，他到底是不是杀人犯？是妈对不起你，是妈的错。当年厂里效益不好，孙一虎早早就从厂里离开了，现在不好干嘛？就做一些散活勉强糊口。虎哥，大友哥，你咋来了呀？跟我跟我吃饭去。走走走。哎，我东西咋办？别管了。孙一虎有个发小叫王大友，经常来找他，两人在一起，整天游手好闲。最后一遍，最后一遍。
赶紧的，赶紧的。哥，从小你就带着我玩呢，这以后有啥挣钱的活你就都带带我呗。干啥都行，干啥都行。杀人干不干？咋了，哥？走吧。这么快？大姑，你想咋的呀？行。媳妇儿，我出去一趟。哎，你大晚上往哪跑啊？那一回，孙玉虎走了好几天才回来。心里有我跟儿子。我给你打那么多次电话，为什么不接啊？你知不知道他很着急啊？安琪，这里20万，我杀人了，记住，谁问你都说不知道，千万别提这些钱的事。我活不了多久，我要不替王大友顶罪，他们不会放过我们全家。反正也是一死，拿我这条烂命替王大友顶罪换这20万，也算是没白死。你呀，拿着这些钱，带好咱儿子。我想找个别人家了，其实我也没意见。那你千万挑个对咱儿子好，你跟儿子要好好活着。我只能帮你们娘俩斗争。你爸的命啊，就这样，他胆儿小，杀鸡都不敢。开枪杀人的肯定是王大勇，你爸就是被他们逼着顶的罪。到了，这儿，你看，智能密码锁。哎，怎么样？全屋智能啊！哎，客厅一会儿看啊，咱看看主卧。先看主卧。我最喜欢这个落地窗，你看采光多好呀，一点都不挡。这房子呢，它确实太大太好了。再说了，这房子也不是我们买的，是龙哥送给我们的员工福利。没花钱，在东平，除了你们，陈总也算是我的亲人。子健就是我的亲弟弟。啊，这要是咱周末下午。这个喝个下午茶，这阳光一照，多舒服呀！哎，你觉得哪还需要换？你跟我说说，我都记下来，一块儿给他换了。领导给个指示呗。把这房子退了吧。啥？我说把这房子退了。为什么呀？没为什么，你退了就行了。你让我退，你得给我个理由吧？我这好不容易捡个漏，凭什么我退呀？你觉得是捡漏？有没有可能这个房子落在咱们手里，别人看中的就是咱们的职务还有位置？你想多了吧？
这房子我不买，别人也会买。我问你啊，陈胜龙有没有求你办过事？没有啊。要说有事儿，那也是我求他办事儿。什么意思？你这万海案一办就是3年，我这3年我们区里面一堆烂摊子要收拾，我现在每次我连去市里开会我都抬不起头来，你知道吗？你为我想过没有啊？人家陈胜龙好不容易答应来我们开发区投资，那你说我俩是谁求谁，谁帮谁？这是两码事儿，不能混为一谈。我现在就是担心你被人利用。我被谁利用啊？陈胜龙吗？陈胜龙有什么问题啊？柳月，你们现在在政商合作，你拿了这套房子就会授人以柄，甚至有可能会职务犯罪，你明白吗？我怎么我都职务犯罪了？我就买套房我就职务犯罪了？我又不是没给钱。李姐，你今儿不是来看房的吧？你是来审我的吧？这儿是家，是房子，不是你的工作席。你为啥一直不跟我说呀？你愿意揭开自己的伤疤？之前不愿意，现在揭开了。知道吗？我这全身上下感觉全松快了，还想明白了好多的事儿。咱俩的伤疤不一样，你解开了，可以继续往前走。我呢？我爸能活吗？你到底想跟我说啥？我觉着我欠你一句道歉。还有就是，想在心里跟你道个别。啥意思？你要干嘛？不干嘛，想跟你说句话，憋在我心里很久了。我是个怂人啊，怂到自己都不敢承认的那种。你知道吗？认识你这么长时间，从来没见过你笑，一次都没有。现在我理解了。不过话说回来，那叔叔阿姨在天有灵，他们也一定是希望你好好的。开开心心的，是不是？娟儿，我也希望你开开心心。走了。李仁俊，咱民主一点，能不能听听其他人的声音？哪怕只有1%的可能，他万一就是了呢？这后果责任你负吗？啊，你能承担得起吗？你给我讲后果！哎，你告诉我131案是个什么案子？
是个震惊全市乃至全省全国的大案要案。哎，咱们除了考虑法律效果之外，是不是也要考虑一下社会效果跟政治效果呀？老百姓怎么期待这个最后办案的结果呢？还有，蓝检把这个案子交给咱们3个人，为什么？组织和领导对我们有什么期待？枪案必破，从快从重，明白吗？现代司法最讲究讲什么现代司法？证据这儿有啊，怎么现什么证据？谁说没有？没有，这没有必要。正儿楼道的陈列，你们在这吵吵，不像话！这是检察院，又不是菜市场。我过来宣布一下领导的意思啊。由李仁俊同志担任这个案子的主办检察官。我还是那句话啊，你们呐，心里头有点数，啊，大局为重。哎，你们俩要民主是不是？好，我们投票，好吧？洪亮，领导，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你看大半夜打扰您休息，主要是我忽然想起来，我非常自责呀。前2天这是跟您说话太唐突了，实在是口出不逊，放飞。说正事儿。有个朋友，他呢就说想这个打听一点这个关于法律的事儿。说委托我呢找个专家，我说我这辈子我只认识一个专家，就是孙向群专委，所以就有一些小问题想跟您请教一下。他就说呢，如果一个检察官办错了案子，那这个事儿应该怎么处置？你让他直接找我来问呢？可不敢耽误您的时间呐，不是什么大事儿。他是写了一个博士论文，现在收尾当中，只缺一个小小的案例，咨询一下。写论文了，办错了案子，终身追责呀？规定你不知道啊？我知道啊，但是他呢，想把这个案例设定在10几年前。10几年前没这规定，按说不适用。但是现实中很难说，关键是看这案子有多大。如果是大案要案杀人案，它的性质有没有涉及到渎职犯罪？如果有渎职犯罪的情况呢，那就可能要刑事处罚。当然了，还得看错的特征，也分错的性质、动因、主观和客观的局限性，需要参考的因素也是很多的。洪亮，在，告诉你那个朋友，对这种问题一定要摆正姿态，还是要客观地面对案件。不管是目前正在办的案子，还是以前办过的案子，该汇报的就要汇报，该推翻的就要推翻。司法的公平正义，永远是第一位。记住了，洪亮，比起一个错案带来的长久的社会影响和法律影响，
个人犯错的责任其实是微不足道的。你在东平的假期进展的如何？非常充实，收获颇丰。行，挂了吧。领导再见。这是你要的节奏，给你慢慢看。从犯王大有，判处有期徒刑17年，服刑期间确诊肝癌，保外就医1年后去世。哎呀，你们俩一来呀，感觉这人气儿也旺了，这不一样。那我们常来，老师。来来来，谢谢老师。这抹酱抹多了给你。哎，他就爱吃酱。是老师。老师，够了，就仨人够吃了。年轻轻的，多吃点儿。说起来啊，这烤肉啊，我和小龙这还有段故事呢，是不是啊？哎，当年那烤肉店还记得吧？忘不了。那是我第一次吃烤肉。虽然我这个洗煤厂刚刚接手，规模不大，但是你放心，我给你的价格一定是咱们东平最值。您这当老师的怎么出来干这个呢？哎呀，吓孩子。有魄力！你们不是吃完了吗？你这没吃完呀？不是你们都没完呢？你小偷！我抓你边儿！我没偷吃，偷吃我东西你不是小偷吗？你干啥？你个说干我给你的吧！你把肉吐了，让我把钱给我吧！我给钱，我给钱，来，我给钱，我给钱！干嘛呢？我他老师。就这些了，多包涵啊！上个学期开学我就没见到你，你怎么不上学了呢？我爸死了，我妈跟人跑了。你呢？你现在干嘛呢？不，你住哪儿啊？你慢点吃，你别噎着，没人跟你抢。给我喝点。喝什么？喝酒。苦日子都过了，别忘了现在这好日子是怎么来的。老师，我呢要是没遇见你，我就是一小偷。哎妈呀，你说谁呢？你说谁小偷？干啥呢你？那个，想说归你，我不抢啊。哎，大哥，你给老师跪下那样子，我到现在还记得。给老师跪下咋的了？我这命都是老师给的。哎呀，可别那么说，幸亏有你们两个陪着，要不然呢，我也就是一个孤寡老人呢，还烤肉，烤啥也没人吃。说起来呀，小龙这跟我的时间是最长，吃的苦也是最多了，尤其还替我蹲了1年牢。嗨，老师，这不是应该的吗？老师欠你的。说啥呢，老师？谁欠谁呀？吃上啊！这味儿香得很呢。谁呀？没给我留点儿？
陈总，好久不见。怎么了？不认识了？我江远。熊磊，你现在是叫熊磊吧？我提个人意见，你这个名啊真一般，还是王大有好听。老宇，这肉不错吧？挺好。嘿呦，我精挑细选的，专门为2位庆功的。这3年辛苦你们了啊！既然咱们大功告成了，是不是可以开启新频道？你的，谢谢。哎呀，老师，他咋来了？怪我还没来得及跟你们说。来坐。从现在开始啊，我们这就是一家人了。江远学成回国了，而且学的这是新能源。江远的到来，这对我们下一步顺顺利利的进军新能源是至关重要的。不错，等我们拍了矿，拿了地啊，就可以建一个新能源汽车电池厂。等我们做大了，就可以去拉投资。之后呢，造新能源汽车也不是不可以。大山，地呢，我已经在谈。矿，不走法白，我也能拿下。怎么拿？万家快撑不住了。区里呢，又不希望这样的企业垮，所以我可以随时收购。小荣，你还不了解万海吗？他能同意吗？尤其他知道是我。他妈一条烂狗，那算个屁啊！我他妈分分钟弄死他！你就这样，杀检察官，抢烧尸体，弄死瓦工，我们是谋财的，不是害命的。你知不知道你做这些事儿，差点让我们这3年全白费？合着你他妈3年前你就插进来了，我他妈忙前忙后，我他妈忙了3年，我他妈给你忙的吗？你要这么说，我也不反对。我可以谈合作，我不会跟他合作。你以为我想跟你合作啊？老宇，你这工作没做到位啊，这饭能吃吗？小龙，你不懂新能源，我也不懂新能源，那不有那句话吗？专业上的事情，你可以找专业的人来干。江远学的是新能源，现在能跟我们一起合作，这多好的事儿啊！干嘛要别别扭扭的呢？我强调一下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们这就是一家人了。要合作共赢，来吧，碰一个。江远，小龙，怎么的？老师，你都快退休了，我呢一直以为你要重新回到东平才干到现在，合着因为他干的。一会儿这饭咋吃？可以吃啊，得
你看我给你吃多少？我他妈都不想跟你吃！小荣，那给我滚！现在，陈胜荣，你这矿拿不走，别想。老师，咱们下车，到那边去，快点，来帮一把，把他们扶到那边去，下来，快点快点，别讲话。进去。艺术，怎么办？艺术，艺术，别哭，别哭。老师，你要干什么？你干啥呢？死人了，是要坐牢的。事儿我来扛，老我来做，我来扛。滚！你起开，把老师拉下来，快！老师，你不能走，你给我起开！给我走，老师！你别管了，你别管，你别生气，你别管，我你疯了！老师不会怪咱们的，这事是要坐牢的，你别管了，我来扛。事儿我扛，把老师送进去，快！书记，这是我的命，等我出来，交给我。手机快，走走，你让你行不行？走走，快！你别怕了，开车的是我，不是你。是你撞的，是你撞的，我没有撞死人，是你撞死的，不是我撞死的，我没撞死人。我出车祸了，我是替老师坐牢吗？我是替江源那个小崽子坐牢，我这样做还不够啊！哎呀，小荣啊，我咋跟老师非得闹到这一步啊？如果咱俩要真迈出那一步，咱跟老师完了，完了。咱再也回不去了，早就回不去了。我算想明白了，咱俩在老师那儿就是条狗，咱俩做了20年，忠心耿耿的狗。我要做个人，你这哪是想做人呢？这不是想做白眼狼？白眼狼咋的？白眼狼咋的？哥，你琢磨琢磨。如果矿山给江源了，老师退休了，咱俩还能在东平待下去吗？你的垃圾场，我的天龙，还有好日子过吗？这不是背叛？是为咱俩谋条活路。请问你找谁？哦，我找那个
李仁俊检察长。哦，好。王玉是吧？哎，这边请。哎，你好，你，李姐。哎呀妈，这不李检吗？英雄啊！感谢你啊，为咱东平这除掉了一霸哈。哎呀妈呀，要没有你的话，我那集散中心早就不是我的了。你是找我是啥事儿啊？正式介绍一下啊，这位是我们东平市人民检察院李仁俊检察长，我叫关文博，您是万川储运集团的原总经理王玉，对吧？对呀。哎，不是你们还这录像干啥呀？弄那么正式，这不案子都已经结了吗？都，这是我们的必要程序。哪个案子？还能哪个案子？这万海涉黑案吗？今天叫你来啊，主要是想聊一聊，你跟天龙集团的人有来往吗？天龙集团有啊，那不法务总监程子健吗？那不你妹夫吗？啊？你们挺熟啊？算是吧，这做生意嘛，一来二去肯定就熟了呀。再说了，在咱东平，要是不知道陈子健跟李检这关系的，那在咱东平咋混呢？是不是？说说你们来往的情况吧。啊？什么来往情况？不就做生意吗？他来谈我来卖，怎么这还犯事儿啊？什么时候的事儿？哎呀，那挺多年了，3年了。那个时候3年前啊，集散中心的老板不是万海吗？他不找正主，为什么找你啊？那不我管这个集散中心业务这块，我不熟吗？收购不就是个买卖吗？钱合适不就行？哎，这个集散中心是万海把你关起来打到你同意低价卖给他，那你为什么还要给他打工呢？不是，你啥意思呀？我帮你捋捋吧。第一个举报万海是黑社会的是你，提供万海涉黑证据的是你，没错吧？出庭作证的也是你，万海被宣判之后获利最大的还是你。现在集散中心又回到你的手里，事实俱在。这儿是检察院，没有理由平白无故的为什么会叫你来？我们已经非常清楚，这事儿你一个人干不了，系统里有人帮你，中间有人牵线，有人出钱，有人出力。所以王玉叫你来，就是希望你把事情说清楚。这是个机会，但机会过去就过去了，你要等我们查出来，可就不是坐在这儿像这样聊天了，明白？明白啥呀？你们想干啥呀？啊，跟咱录个像，干啥呀？翻案呐？哎，我是举报人，我举报这黑社会了，你们就这么对待举报人呐？反咬我一口啊？咬谁呢？我说李检，你敢说万海他不是黑社会吗？有证据吗？有证据，你就留我在这儿。王玉，没证据我走了啊！这是在检察院，注意你的态度。你检察院咋的？你检察院怎么的？是不是得有证据说话？你有吗？拜拜，能走不？王玉，拜拜。杨波到，周凯一到，田八照到，李平到，熊二强，周维勤到，我们准备下矿。好，跟我走。
来，咱们这小心点啊！后边跟上，后边跟上。好吃的啊！你给他打，让他赶紧停手。把我弄死去！已经开始了，孙军，赶紧发给蒋队，通知他赶紧出发，要不然就来不及了，快！我是吴宇。
草，草，出事儿了，草！醒醒，醒醒，出事儿了！我这谁呀？我，大爷，升降灌笼掉下去了，下矿拉工人那个升降灌笼掉下去了。咋掉下去？我也不知道咋掉下去的。有人吗？有人，有15、16个呢。那他妈救人呢！哎呀，你先冷静，你听我说，我已经报警了，警察马上就来。那也得救人呐！哎呀，冷静，冷静，听你大爷说了，你是法人代表，出了人命的话你要担责的，弄不好你要蹲大牢的。我已经通知万红了，往这儿赶，这儿有我俩的，你走你的，再不走警察来你就走不了了。现在你赶紧走，赶紧走。哎，等等，走小路，千万别走大路。快走啊！警察工作就在上面，快！小金，高度控制中心到现场了。头子，杨静，带队到现场啊！跟上。快，来这边，来这边，这边！警察同志，快跟这边！警察这边，快！这边，快！协助抢救伤员，小心一下，把负责人找出来。是。控制中心，你叫120迅速来现场，快！